开扭蛋咯！第一个是有音效的高尔夫球杆，共有4款。来组装一下，完成。长度约18公分，可换电池，挥杆挥起来。下一个是扫地机器人，共有4款，抽到一个灰白色的，会动，还会转圈圈。看它跑来跑去，装忙的样子也是蛮疗愈的。下一个是星际大战机器人，共有6款，抽到一个 R2-D2， 头可转动，具备回力功能。接下来是扭个不停的门把，共有4款，抽到银色的，背后有磁力，可当冰箱贴，门把可扭动，还可以锁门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欢迎留言订阅，一日一扭，明天见哦。